欢迎大家收看马高斯 TV， 我是马高斯。开始影片之前，欢迎大家订阅我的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like 我的 MeWe Facebook Page， 仲有 follow 埋我的 IG。 好啦，依家我哋开始今日嘅影片。今集我哋继续超人 set 嘅睇后感影片。第三集一开波，第一场战斗就是 Sevenga 大战冷冻怪兽 Gigas。作为老粉，见到呢隻怪兽一定会好兴奋，因为呢隻怪兽已经相当之耐冇登场过。呢隻冷冻怪兽最初登场于初代超人嘅第25集，喺超级怪兽大百科入面提到，冷冻怪兽系由雪蓝进化而成。雪蓝是神秘生物的一种，又被称为大脚野人，是传说中喜马拉雅山区的大雪怪。虽然过去曾经传出多次被发现的情报，不过至今为止都无法证实过。雪蓝的特征就好像灵长类动物一样，可以直立站在这里，用双脚去行走，体型高大，又有一定的智慧。可能就这样斋讲，就大家都对雪蓝没什么印象啦。在2018年，香港曾经上映过一套动画《寻找小脚八》，以及以前哆啦 A 梦的漫画入面都有出现过类似雪蓝的角色。讲回初代超人的第25集入面，冷冻怪兽和碎星怪兽对打，然后再打输给骷髅怪兽，最后这只冷冻怪兽是逃走了，所以它其实是没有正式和超人打过。53年过去，去到超人 set 第三集入面，结果是被 Sevenga 的新武器铁甲飞拳打败，都是无缘和超人一战。至于这只冷冻怪兽 Gigas 这个名字，是参考了希腊神话的巨人族。当年这个怪兽皮套是用第20集的高原龙 Hedorla 去改造上半身而成。讲回故事了，打完怪兽之后就回到基地入面，因为打怪兽的过程入面整烂了建筑物，于是姚辉又被长官骂。其实今集我觉得最好看的地方之一，就是描写了很多有关 Storage 的事。经过上一集，你会知道基地入面有打空机的整备班，亦都有队员的作战准备室，同埋队员训练用的道场亦都有。去到今集，你会知道他们打算开发新的特空机，开发都要有钱才得，于是就出现了申请开发资金的情节。长官强调不要再整烂建筑物，这样会增加 storage 的支出。而在今集入面，防卫队总部亦都派人去日本，就是开这个开发资金预算的会议，顺便参观搬运哥摩拉的行动。在这些申请开发资金啊、资金预算会议啊、减少支出成本啊，这些会比我觉得很贴地，很有现实的感觉，是挺好的。于是姚辉就驾驶 Sevenga 出动，将哥摩拉搬去另一个地方安置。大家都讲到实牙实齿啊，哥摩拉睡了觉的，不会醒的，今次任务轻松易过借火啦。点知天意弄人，这只哥摩拉是有鼻敏感，就被花粉搞到打黑刺，结果就搞醒了，就要准备开战。这只古代怪兽哥摩拉是超级高人气的怪兽，至今为止在很多套超人作品都有登场，而最初登场的是初代超人第26集哥摩拉摧毁了大阪城这一幕，绝对是经典和印象深刻。当时的初代超人还要不够他打，是首次要打两集先赢的怪兽。后来去到超级银河大怪兽格斗，作为主角雷的怪兽同伴登场，还多了一招必杀技超震动波，之后还要有强化形态，可以说是待遇非常之好的怪兽。加上在超人 X 的入面，他和主角大地的关系都非常之好，形象上面可以说是大洗白，成为了正义朋友。至于哥摩拉，亦有不少衍生出来的怪兽，例如机械哥摩拉、电子哥摩拉、骷髅哥摩拉。讲回他们开战， Sevenga 就一定不够哥摩拉打，于是就要靠超人 set 去打。不过以 Alpha H 的力量都不够打，在打的过程无意中发现了杨子拿着初代超人的超人币，于是超人 set 就用他的身体语言去问杨子拿过超人币啦。这个场面亦都是今集的加分位，可以说是超级搞笑。成功拿到初代超人币之后，再加上太郎 Ace 的币，就变身成以力量为主的 Beta Smash， 全身红色的造型，再加上独特的面部造型，我差点以为某一个红色的人要登场。全身强壮肌肉的 Beta Smash， 无论是登场摆的动作、战斗的准备姿势，定是战斗的风格，都非常之有摔角手的感觉。最后成功击杀了怪兽，不过马高斯我就看得很心酸。因为人类要开发土地，所以强行要搬走人地，谁知搬的过程又整醒了人。
之后仲要被超人打死，其实都几惨。咁当然有睇过日版嘅我，系知道呢个系一个伏线啦。咁但系都无减我睇得好心酸嘅感觉。讲翻今次配音版嘅感想，唔知系咪关疫情事咧 ？Viu TV 系 cut 走晒姚辉打黑痴嘅位，第一幕就系开头俾长官闹嗰度，第二幕就系最后俾长官赞嗰度，然后另一个奇怪嘅位就系今集变身形态嗰阵。日文方面就系 Man Lisa、AC Lisa、Taro Lisa， 而配音版就变咗系吉田哥哥、超人 Ace 哥哥、太郎哥哥。虽然呢个位置就唔系话要闹，只系觉得 Ace 唔跟队，加个超人喺前面，感觉就有啲奇怪啫。唔知道大家睇咗最新一集未咧？今次嘅影片就去到呢度，欢迎大家一齐讨论。好啦，多谢大家收睇今集嘅内容，中意嘅朋友记得订阅我嘅 channel， 我哋下集再见，拜拜。